好，那我们都已经把这些零件清干净了。那有一些油的，我用酒精把它洗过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把这个机台把这个零件把它装回去。那第一步呢，我们要先把这个齿轮装回去。齿轮装的时候呢，我会建议我为了方便，我先把这个先拆下来。放进去的时候呢，这边可以看到有一个记号，把它推进去，让这个螺丝孔的位置在跟记号是对到的。那接下来把这个小的顶丝锁回去。那不要锁太紧，因为这顶丝其实蛮小的，你如果你逼太紧的话，可能会滑牙，所以稍微逼，然后让齿轮拔不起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好了之后呢，把这一颗螺丝先把它卸下来。那卸下来是这个培林是朝着里面的，所以先这样把它放进来，就这样放进来。放进来之后呢，这个弹簧是塞到这个孔里面。它塞的时候不是很好塞，所以请各位朋友稍微注意一下，不要塞了之后弹簧飞掉了。那这弹簧其实会影响到它的压力，就是料齿轮跟滚轮子那个压力，所以会影响到你的流量。所以这颗弹簧不能不见，不见的话要找一模一样的弹簧比较麻烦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塞进去。那塞的时候小心那个指甲还有可能弹开，然后会弄到你指甲。推进去之后呢，拿个工具把它压底，然后把它压进去，把它压到底。好，压进去之后呢，稍微推一下。好，正常来说它是可以这样推动的。推动之后呢，再把这一颗锁回来。那就弄回来。接下来呢，把喷头组是这个方向，从下方转进去。那转进去的时候呢，你会看到这边有一个孔，这孔呢其实就是铁氟龙管，顶到它就表示在对的位置了，好不好？所以也不用顶太深。好，那我们先把这转进去。那至于怎么样才叫顶到底呢？你看上面这一个，我们进来之后，它这么长，可是下面这个，有没有？它进不去了，所以它其实铁氟龙管已经到定位了。那到定位之后呢，不要去逼它不然铁氟龙管变形会比较麻烦一点。那接下来是这个方向，喷头模组的加热铝块，让它维持这个方向。因为我们到底加热棒从这边塞进去。维持到这个方向之后呢，再用10号扳手把这个螺母锁起来。那锁的时候要稍微注意，这颗铝块它是要水平的好不好？是水平的，有没有？跟这个线是水平的，不然待会我们这个导风嘴放进去的时候，可能会碰到它，导致于融化。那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再锁回来了。那我刚刚是因为方便，所以把它拆下来，我现在就把它锁回去。那另外这个下面呢是用这个铜柱，那铜柱呢记得这电圈一定要放，好不好？那铜柱是锁下面这个位置。好，那其实也不用逼太紧啦，稍微把它锁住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一个先拆下来。这个是要锁加热铝块，锁热敏电阻的部分。
加热棒呢，就这样把它塞进去。那塞的时候呢，这一颗是固定加热棒的柄丝，先把它松开一点，塞进来，不要让它前后突出，然后把加热棒锁紧。不要让它能够轻易的被拔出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接下来就是热敏电阻，热敏电阻是有2个洞哦，请不要塞错，是塞比较大的那个洞。塞进去之后，尽可能把它塞到底。那塞到底之后啊，我们再把那个金属挡片再把它锁回去。那其实可以用个镊子啊，或者是一些夹子啊，来辅助这个部分。如果你觉得比较不好弄的话，那请特别注意哦，热敏电阻前端是颗玻璃球，千万别把它弄破了。弄破的话，它就没有感测温度的功能了。所以，请千万不要把那颗玻璃球给弄破了。那其实锁这个也不用锁太紧，因为锁太紧，我们可能会把热敏电阻外面这个铁缝管弄破，所以我们就稍微固定住它，不要让金属台面掉出来，导致于热敏电阻跑出加热铝块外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其实基本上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把其他的都先再锁回去。那如果不确定怎么锁的话，其实我会建议在拆之前先拍照。哦，拆这个步骤之前先拍照，这样子还可以知道说，我这个地方是用哪一颗螺丝去锁的，那我是用哪个零件去装在这个部分的。好，我会建议说先拍照，这样子比较不会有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把风扇也装回去。那风扇装回去的时候，就像我刚刚说的，比较重要的地方就在于说，那螺丝进来之后，2个塑胶圆柱，那叶片是贴纸是朝这一面的哦，好不好？贴纸是朝这一面，这边是外面是没有贴纸的。再把散热鳍片装回去。那装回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锁回去。好，那锁好之后呢，这个确认一下，我没有碰到哦。好，那锁好之后呢，我们先把一个叶片位置先锁回来。好，那锁回来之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
铝块把这个外罩再把它放回去，它是有方向的哦。通的这一颗是涡轮这一面，好，然后有挡的这一颗是方形风扇。那我们在放的时候啊，电线稍微压一下，不要让它卡到这个螺丝，我们锁的螺丝不要卡到，然后慢慢的把它放进去。好，放进来之后呢，稍微注意一下，加了铝块啊，有没有碰到其他电线呢？有碰到的话，可能会导致于受热而整个短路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把剩下的外面这3颗锁回去。那接下来就是外面的这一颗。好，那这一组 A8S 的喷头模组我们就装回去了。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没有什么太复杂的地方。那我们待会就可以把它装回去机台，就可以继续列印了。好，那这个影片这3段就是这样子，那到这边结束。有问题的话，可以在留言处留言，或者是直接打我们电话询问，谢谢。